你到底想干嘛，兄弟？你还想打我是不是？还动手来打我是不是？别碰我！我跟你说了很多遍了，现在阿姨在屋里面呢，不舒服。你现在回去，是不是？你先回去，先等到明天过来再说。这是俺家，你走。别碰我！你走。你别碰我！我跟你说，别动。你干啥？我跟你说啊。俺妈现在还在床上躺着哎，你干啥哎？你闹腾分我死了中不着？你想回去中不着？我不回去。我跟你说啊。回去吧。我跟你说，现在阿姨在床上不舒服，你要是让她起个好歹的情况下，这辈子你都别想好过。你给我记住。好。不外找人弄我的，我等着啊。我跟你说，现在赶紧回屋，这阿姨跟我们一起走，先去看病。阿姨，走吧，现在他让他劝走了，现在你跟我们去回市里面，然后咱先看看病，然后在我们那儿待2天，然后行吗？再待2天再回来，我们把这个事情处理完了，然后你再回来，再把你送回来。走，拉着阿姨走，拉着阿姨走。听话，阿姨，现在身体最重要。你在家我也不放心，你说热给他3点钟都过来闹，在家我也不放心。你跟我去哪能相待？是啊，你这个样子这。你这样我咋不放心下来呀？这样彤彤也不放心。我知道你担心小弟，我这个俺婆婆，我给他劝邻居认为了，放心，我走吧，别说再担心了。你去2天再回来，走吧。你别哭了，阿姨，你别哭了，你哭也没有用啊。咱有事情咱处理事情，有事情咱不怕，是不是？有事情不用咱们解决事情。走。对，等一下再回来了，等一下。走。穿上衣服，把衣服给你穿上。刚我们那里有地方住，你在我们那待2天，然后到时间好了，我们把事情处理完了，你再回来。走。我背着也不是不舒服吗？腿，让你给你拿着鞋，走，没事，我背着他，走。我跟你说没事。小妹，有这个车钥匙在我兜里面，在这边，这边。我拿出来。快走，门开，快走。走，跟那个就坐后边，用力，往外拉，用力往外拉。你先扶着他，我来，你先扶着，扶着我来。走。好了，走。